有请主持人赵传。谢谢谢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谢谢大家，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在这里要感谢途牛旅游网对于本节目的大力支持。途牛旅游网提醒您，节目播出期间打开途牛 APP 赢出百元现金券，要旅游找途牛。我们的节目是由拉芳柔顺洗发露特别赞助的，感谢拉芳柔顺洗发露对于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手机扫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万事达手机客户端，进入到天津卫视的直播聊天室，边看边聊。直播过后也可以通过天津 IPTV 网络电视或者万事达手机客户端继续收看本期的节目内容。今天我们请到的是来自武汉大学的老师陈明陈老师，欢迎陈老师。好，谢谢大家。啊，作家新汤米娜老师，欢迎。爱情导师胡磊老师，欢迎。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的第一对嘉宾朋友在他们的爱情道路上遭遇了怎样的困惑，各位请看。刚开始我俩在一起的时候吧，他对我百依百顺的，但是中间不知道发生了一些什么事情，他现在跟我花一分钱比登天还难呢。去个商场逛个街，看见衣服就想拿，看见化妆品就想买。挣钱不就是为了花的吗？这钱又不是白挣的，哥不是现在没钱吗？哥要有钱了比他大方了。小气抠门吝啬鬼，我真想不到现在用什么词儿可以来形容他。太爱慕虚荣了，这哥有钱了绝对不伺候这样的了。他现在也给不了我什么幸福，我觉得跟他在一起也挺没意思的。看这一段的时候你能想到很多，反正就是在现实生活当中就有这么一对儿，好像因为男生给女生花钱花少了女生要离开，真相真的是这样吗？掌声请出这一对，掌声有请。男嘉宾小云25岁，来自西安公司文员，女嘉宾小文26岁，同样来自西安，是一名公司文员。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嗯，哥有钱绝不伺候你，是吗？嗯，哥是，不是是吗？哥，小弟，小弟，哎，今天谁想来？你要来的是吧？是，我要来。因为没钱，所以还想接着伺候是吗？是，抠门是吗？是。特抠啊！特抠。是一抠还是没钱呢？这是两个概念啊。没钱、啊。有钱也抠。那就是真抠了。这个他都一般怎么抠你啊？之前就是。我想要什么就是基本上能满足，有两三个月以后吧，就开始正儿八经真抠了。有一天他就给我打电话，说是啊，我请你吃大餐吧。我说行啊，然后他就跟我说让我在肯德基门口等他。等了一会儿呢，结果他又给我打电话说出来没有带钱，你来给我付个车费。那天真的加班，说等着急了，我不得打个车过去。你说天那么冷，你能忘记穿外套吗？那不赶紧吗？那外套放在那挂在办公室，那放在钱包放里面，打个车过去，不是挺正常的事吗？这哪叫抠啊？男朋友嘛，偶尔犯个错，对吧？人家还没说请你吃日料，给你吃到吉野家呢，对不对？满足。再说了，你家的肯德基是大餐吗？那天本来是吃大餐嘛，你看穿个衣服穿过去的，不是没办法，最后还让他掏的钱。一个礼拜就约会这么一次，啊，你就这样的。哎，在你心里大餐是什么呀，姑娘？海鲜啦。海鲜哈、啊，西安海鲜挺贵的，是吧？还有啥抠门的事儿？这我觉得还好喽，就男生反正出点小情况嘛，可以理解。我俩逛街，我就路过首饰店，他不让我进去看，我说试个衣服吧，他也不让我试，说这个衣服不适合我，颜色不适合我。我现在工资吧，一个月6000，之前好的时候我觉得两个人相处都挺好，我一个月花5000，留1000块钱自己存着，对吧？那现在呢？我俩看一看，说去买房，你不交个房贷，交出去3000块钱。我说我个人计划是这么计划，我说留着1000，剩下2000块钱咱们花。那这又开始就有点觉得我现在花钱小气了。你说进去看一件衣服，不说贵，不说便宜，这不拉着走？你这买化妆品这些事儿啊，你说一看一个水3-4个牌子，这个要挑那个要挑，这个要买一个那个要买一个。女人都爱美啊，谁不爱买新衣服呀、啊？是，姑娘。他要让你进去看，你就不生气了是吧？我连试的权利都没有。对，这个不对，你知道，你应该让他试啊。
吃完之后你说亲爱的，我们淘宝同款，多好啊。那你说买东西我也买过啊，你说他过生啊啥也看一看。快别提过生日了，过生日的时候呢，他问我给你送个玩偶吧，我说都这么大了要什么玩偶呀，然后一想呢又是男朋友的一片心意，我说那你给我送个蝴蝶吧。结果呢我过生日那天你老空手来的，我就没多想，想着过生了你喜欢的东西，我去淘了个钥匙扣。我觉得虽然钥匙扣那还8块钱还挺贵的，但是跟别的钥匙过生日说8块钱送个生日礼物还挺贵的。不是，那跟别的钥匙扣比起来确实挺贵的，对不对？你就不高兴了？生日过好了吗？没有。蛋糕谁买的？没买。饭吃了吗？没吃。你生气了？气饱了。真生气了？嗯。哎，我觉得你真会省钱。哎，我那天最主要是整个安排好了，他朋友都在啊，结果因为一个钥匙扣跟我闹脾气，说哎呀你送个这，以前有钱那会儿不偷房贷那会儿，你说该有啥？别老说以前，说现在。那现在姑娘就不爱听以前，你看人说现在真就觉得，因为有了房贷吧，压力就大了一点。因为也是一块去看的房子。这房子是买给他住的哈。是啊，本来就打算就往奔着结婚的目的去的。对，你看，哎，不是挺好吗？你看小伙子多实在，人不搞那个虚头虚脑的，攒钱就给你买房子，多好啊！他不仅抠，他还品性有问题。什么有问题？品性有问题。人品有问题。人品有问题。抠这事儿咱们放一边，因为是为了买房。人品怎么了？就之前他老去我妹妹店里头买衣服，我妹妹是卖服装的。结果呢？是。结果呢？他就经常去他那儿买衣服。你自己可以买，你为什么不让我买衣服呀？你妹妹进的店那不便宜吗？我衣服也便宜啊，我也没有买贵的呀。而且你还加我妹妹的微信留电话，你们还单聊。那你亲戚我不加一块吗？还有一次说我妹亲口跟我说，姐你男朋友要请咱俩吃饭，我就很纳闷为什么这个句话是从我妹嘴里说出来的。我就觉得那天跟她刚好说完事儿，然后就给她说你把你姐一叫她去吃饭不就完了吗？啊，然后那好吧，去吃饭了，结果3个人他就点2个人的饭量。那会儿你说减肥的吗？我减肥那你可以不让我去啊，你叫我干嘛呀？跟你妹妹来往过密是吧？对，所以人品还有点问题。对，我觉得还好啊，我就正常的跟他交流，说看看衣服。就是看你自己的衣服？没有，也有，他也有男也有女。哦，你还给他看衣服？那有男有女。你给我买过吗？你给我带回来过吗？是没买过。那不你妹妹的地方吗？你自己可以。你瞅瞅他就这德行。哎，你今天来这儿干嘛呀？分手。你分了不就得了？你来我们这儿分什么手啊？分给谁看啊？我要听一下大家的意见。就是还是不想分呗。哎，这个男人说了半天，他有什么吸引你的，让你还要听听大家的意见呢？有吗？反正交往了一年，我觉得他有时候也挺好的。他就除了抠吧，他还是抠，就没有别的了。我让你说他的优点。没有优点，就是抠。你们俩出去玩过吗？出去玩过，每个礼拜就一次，一天假。你不是挺好的吗？出国玩过吗？他带我去过一次。哪儿啊？韩国。不是挺好吗？你看还出过国。闹心。为什么呀？出国前他告诉我要家里要举手投票。还要通过那个家庭会议以后才可以去。半个月以后了才告诉我说我们终于可以出去玩了。反正就5天的时间，结果他跟我约法三章，我不能做危险的项目了，然后每天晚上9点前必须回宾馆。他是说去韩国不能整容是吧？危险的项目，是这意思吧？没有。然后还要给他父母报备行程，每天都干嘛了？然后还要。我是觉得吧，你说出去了，出门在外，人生地不熟。然后家里的意思也就是，出去了自己小心点，晚上9点前回家，你不是看夜景吗？那7点钟、9点钟天黑了，你看完就好了，回去了。那回到酒店跟家里视频呢，也是为了说，哎，平安一点，到了这就完了。这5天玩的愉快吗？不愉快。什么都没玩。觉得年轻人9点以后能睡着觉吗？你能睡着吗？你在宾馆睡吗？然后呢，他还把那个酒店订的那么远，结果5天的时间都来来回回在耽搁到路上。自助是吗？对，自助去的。啊。确实没花多少钱。啊。姑娘，我问问你啊。你们俩认识以来，他送过你最大的礼物是什么？就请我吃过一顿饭。什么饭呢？韩国料理。已经满足了是吧？不满足。你是想改造他对吗？对。小哥，你房子买了吗？房子买了。买了。嗯。房贷现在谁还？我还。房子的名字写的你们俩还写的自己？写的2个人，就是我跟他。小哥，你没跟他领结婚证吧？
没有呢。那你就把房子写他的名字了？家里已经同意了。啊，姑娘，分手之后这房子你还要吗？不要啊，我退给他，不稀罕。你为啥不还房贷？我的钱基本上都请他吃饭了，然后每次出去约会的时候基本上都是我掏钱。哦，你们俩现在钱谁管？各管各的。哎，这不好。小哥，你为什么不把钱让他管呢？我因为我的钱他知道，就这么多。你交给他管嘛，5000块钱还了房贷，还有1000块钱他一管，你天天跟在他后面嘛。那不是想着自己就存那儿了，也没动。真的，我问你，你喜欢他吗？喜欢，发自内心的爱他，真心的想娶他做老婆吗？是的。姑娘，你觉得这个男生对你好吗？之前好，现在不好。他没钱了，他一个月就1000块钱，他怎么对你好啊？那你真是觉得一个男人要给你花很多钱才对你好是吗？其实也不是这样的，我就是觉得你有时候为我考虑一下，然后不那么自私，我也是可以原谅你。他自私哈？啊，很自私。很自私哈？你举个他自私的例子。就是上回跟我妹妹吃饭，3个人他点2个人的饭，他就说我减肥，他不让我吃。啊，你们俩谈了多久了？一年。当时喜欢小哥什么？就是看着他胖乎乎的，挺可爱的。对，他喜欢公仔型的嘛，现在也觉得还挺可爱的，是吧？是啊，但是就是抠，我接受不了了。啊，接受不了了。好了，你们家人也喜欢他是吗？嗯。啊，你们家人喜欢他吗？喜欢。当时他买房子写你的名儿的时候，你高兴吗？高兴啊。这时候就不抠了。嗯。他要不写你的名儿，你是不是就早跟他分了？没有，我不介意。那房子现在每个月还要供多少？3000。这3000都是你出？对。啊，明白了，明白了。不想分对吧？真不想分。想分吗？想。好，小哥，我劝你一句话，你以后想不想做个有钱人？想。真想假想？真想。那一定分手。你不分手你就没钱，因为你自己说了，有钱我就不伺候了。你是要钱还是要他？你说。我想要人。到底是要人还是要钱？要人。就是宁可一辈子这么穷着都是他了是吧？嗯。好，姑娘，这哥们就是没钱，他现在不算抠，以后还会更抠，要不要？可以考虑。可以考虑不要还是要？要。你们是认真的是吗？是。那老师们你们也认真一点哈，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有一种女孩是物质型女孩，她享受的是购物这件事情的本身，她享受的是买来的那种东西带给人的快感。还有一种是精神型女孩，当他在跟你说你要给我多花钱的时候，他看重的是你在愿意为他掏钱的时候带给他的安全感和他在你心目中重要性的证明。这两种情况你要分清楚，如果前者毫无疑问马上分手，那是一吸金魔动，但是如果是后者的话呢，技巧就变得尤为重要。换句话，你要弄明白当他在说你抠的时候，他到底在说你什么。他在说你给他买了8块钱的戒指，他只能在面上说你抠，他心里的潜台词、真实台词是，我一个生日在你心里就值8块钱，我不重要，这一切的指向都是我不重要，而不是你抠。那换句话，你如果会不用钱也能证明他有多重要，他一样会很幸福。精神型诉求的女孩，你必须掐准他那个点，你8块钱买个公仔，你能手工做一个吗？8毛都不用。就一件事儿能看出是个实在人，也没领证呢，也还没有直接到谈婚论嫁订婚期买房子的时候先把名儿给写上去。这样的男人其实在这个社会，换句话来讲，你不容易，还是一个值得托付终身的男人。至于他妹这事儿呢，我说实话呢，姑娘有点多虑了，这都表面上啊嘴巴上抹了蜜，但凡这种大白型的呀都具有这个特点，就是女生跟他说3句话马上就能熟，5句话女生就能笑，10句话女生笑特乐，稍显举止轻佻的样子，但其实骨子里啊还是挺单一的一个男孩，那是他的一种与人沟通和交流的习惯。所以在跟你妹妹的时候，他也是想这是你妹妹，这是你亲戚，所以要对她好一点，让她开心一点，大家都开心多好呢。我就觉得他请你妹这件事情哈，可能还不是拉亲戚那么简单，他就是希望跟你妹混熟一点，以后再打点折，最好以进货价拿给他，这样他可以省下更多钱。一般来讲，你要跟一个小气鬼男孩子生活在一起，有一个好处，就是他很难再打动别的女人。
很难有其他女孩子喜欢他。上台来说男朋友不买这不买那不买单，各种抱怨的时候，我那时候就很想打断问他一句，这谁教你的？女孩子必须得让男人为她花钱吗？但是当你说房产证上有你的名字，但你却觉得那个事儿并不是很重要的时候，我就明白这个姑娘她不是为了要钱，她是把房产证上写我的名字，她也只给她计算成为一次浪漫。请我吃一顿饭等于一次浪漫，给我买一件衣服一次浪漫，房产证上写一个名字一次浪漫。她没有以物质的高低来衡量，她就是想知道男朋友能为我做多少事情，所以她要的就是浪漫，要的就是你动情商。这个男孩唯一犯的错误就是情商有点低，不就是送一钥匙扣对吧，空的对吧，告诉女孩的是这个钥匙扣现在空着，将来是为了拴到我们家钥匙上的，我们家钥匙现在房产公司还没给我们呢，那现在你先拿着，希望到时候我们一起能够打开我们家的门。然后这话一讲，这才叫专业，这有多少人送过钥匙扣呢？假如是他请你和你妹，你们三个人一起吃饭，但兜里只有两个人的钱的时候，他应该说的是你们俩吃，我减肥。女朋友如果说不，我减肥，你一定要再补一句，你都这么瘦这么好看了还减。如果你当时递出这两句话来，你女朋友绝对不会站在这里，是不是这样姑娘？是，尤其当妹妹在旁边呢，男朋友却说哎，她减肥她不吃，这就直接仿佛在告诉别人我身材不好，我男朋友不喜欢我。听明白了？听明白了。涂老师，节俭和抠门有截然的不同，节俭是节自己，抠门是抠别人，你两者兼而有之。在我们这个舞台上有一个男人很值得你学习，那就是我们的曲总。2012年的时候有一次吃饭，说的口沫横飞，说喜欢一块20000多的表，快4年了他还没买。一个上市公司的副总裁，一个帅哥，身上从来不穿大牌，但对自己的妻子和孩子特别的大方，而且还懂浪漫，他是值得你学习。一个节俭的男人，节俭的会让女人心疼，一个抠门的男人会让女人觉得恶心。其实你不是节俭也不是抠门，你是不懂浪漫，老师们教给你所谓的这些套路对于你来说完全不适用，因为你做不出来。懂得欣赏你这种所谓的声色的男孩子的女人应该是可以找到幸福的。我相信她对自己也是很抠的，不光是对你，因为那是咱俩的钱。所以其实当他说出房产证上写了你的名的时候，而你还嘟着一个嘴巴的时候，我就有一种想抽你的冲动。你已经够幸福了，男人愿意为你花钱未必爱你，我几乎敢断定像你这样的胖子即便有了很有钱，你的日子也好不到哪儿去，因为你不会花钱，你也不懂得享受，这也就是你的可爱之处。诚如像陈老师所说，这年头想让一个房本上没结婚就写上你的名，对于有些男人来说比登天都难。其实你不觉得你应该帮他去置办几身衣服吗？你不觉得应该告诉他你应该怎么享受吗？你不应该告诉他什么叫身外之物吗？所以我想跟你说的是，也许你内心是爱着他的，但是这样的男人值得你心疼。你可以以更多的一种方式教会他财产处理的方式，但是不是以这样的方式。我相信他创造的将来和所谓的房子一定是有你的一半，他所有的计划里面都有你的一半。所以说人谁没有缺点的，就这样。好，爱情这点事儿最难说的就是在这儿，因为你没有办法去衡量，所以恰恰有一些先导型的东西会给我们一些提示。比如说当我们听到这个男生肯给这个女生买房子的时候，我们一定认为这个男生想跟这个女生在一起是实心实意的。当我们听到这个女生说我跟他分手这个房子还给他的时候，我们又一定会认为说这个女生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物质，都觉得这么好一个男人为什么不嫁呢？女生你回答我，你的姐妹里面肯定也有，大家说你看那个男人多好，为什么你那个姐妹没嫁给他呢？细节，每个人的在意点不一样，对吧？可能别人眼里特别特别好的一个男人在你那儿就一文不值，
可能别人眼里的一个浪子，你觉得跟他过一辈子的苦日子，你也值得，对吧？那就是浪漫主义的情怀作祟了。我特看好你，他不会不知道浪漫。我觉得可能我的一些表达的方法不对吧，至少他不喜欢。嗯，所以我们总结三位老师说的话，女生人无完人，男生一片真心，要对懂你心的人他是真心，否则他什么都不是。嗯，我还是看好你们的。最后的时间，我看你能不能利用今天给他营造一点浪漫，一起进入柔顺拉芳黄金六十秒。觉得吧，在一起这么久了，我是真心的为了咱俩，为了以后而考虑那么多的，所以我希望你真的好好的考虑一下咱们，我是真的想咱们一起牵手回去的。我觉得就这样，你好好考虑一下，思考一下我这边吧。我觉得你已经抠得无药可救了，所以我不想再这样下去了。不能再给一次机会吗？你每次都是这样。那我真的可以去改的。我觉得等还完房贷应该就能解决掉了。我只是最近真的是手头有问题。时间到啊，我听到最后有点打寒。姑娘，我问你两个问题行吗？我替他说啊，从今天起我把房子卖了，不再还贷款了，我们租房子，我也不存什么钱了，你要什么我就给你买什么，你还愿意跟我在一起吗？对。为什么？我觉得他的心已经不是原来那个心了。心已经不是原来的心了？那是他不是原来的心还是你呢？有点悬念哦。我特别想问一下，这姑娘之前最介意的就是抠，对，按刚才川哥的那个解释，把最介意的这点彻底改掉。对呀、啊，他说还是不行。你还不能接受的原因是什么呢？我觉得他肯定不会像之前那样对我好了。啊，之前对你好，其实也不是花钱到底有多大方，而是还是我刚刚说的浪漫，花心思，对不对？是。所以刚刚你所有的最后的结局都出在你的真心告白上，你的真心告白我听着都急，完全是教条性的，而且那么严肃，还是有点像最后通牒，丝毫感觉不到你的狂热浪漫。你的心在哪里呀？带薪走感情，咱再来一遍行不行？我心就在对面啊。你看这句话多好。再来一次。好，再给一次机会啊，这舞台上第一次啊，因为我真的喜欢他，就憨憨实实那么实在的爱一个女生啊，来一起再次进入这一对的柔顺拉芳黄金六十秒。我觉得我们在一起这么久了，我是真的掏空心思的为了咱俩的，我也为了努力，我掏了房本，掏了那个房贷，真的是咱俩想在一起，为了以后而做打算的，我能花多少花多少，我尽力了，已经这样子，以后能赚得更多，我也会赚得更花得更多。我是让你更加幸福，跟我回去吧。接着说，接着说。我们在一起虽然这短短的一年，但是你说风里来雨里去的，我们在一起真的是不容易的。想一想我们的好，想一想我们在一起有过那么快乐的时光，我真的希望你真的能好好考虑一下，想一想。不要只为了这个钱的问题而跟我闹分手，分手嘛，你为了老为了那点钱，我真的挺爱你的。冲过去，冲过去！我真重要的事情说三遍，冲过去！我真的爱你，爱你，爱你！来，请亮灯，请亮灯，请亮灯，两位请回吧，请回吧。我补一句话，嗯，你今天就是说十遍、一百遍，一遍比一遍说的好，也没有意义。如果我是你，我只说一遍。这个舞台上有不少男人有各种各样的浪漫方式，唱歌啊，跪地呀，做俯卧撑啊，但你就是你。俗话说得好，垃圾是放错位置的人才，你的可爱方式和浪漫方式就是实在。我认为你就应该找到一个懂你和欣赏你的人，他没有错，只是你们俩可能彼此没有发现对方身上真正的可以欣赏的地方。我是你，我绝对不说，就这样。嗯，谢谢了。我是你，我一定说。
我是你，我撑过去抱着转360度，肯定是这样，不答应不撒手。因为我还爱着他，如果不爱另当别论，回吧，谢谢两位啊，请回啊。请关门啊。其实我觉得他跟在一起其实也曾经感受到过浪漫，只是浪漫太短，男生提前把它变成了日子。可是有什么不好呢？人总是要在浪漫之后回归日子的嘛，对吧？马上这个结果就要揭晓了，他们会怎么选择呢？精彩节目马上开始，请开门。出现了问题，想来他们一定内心是惶恐的。三位老师怎么帮助他们呢？掌声请出这一对，掌声有请。男嘉宾小雷来自辽宁，是一名公司职员；女嘉宾小刘35岁，来自黑龙江，是一名减肥顾问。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的到来哈。你来这儿是想跟他继续呢，还是说听听？想继续啊，想继续。那我们就看看问题出在哪儿了吧。两位谈恋爱谈了多久？在一起应该是2年了。处得怎么样呢？以前就是说我们两个非常好。到什么时候变得不那么好了？最近大概有3-4个月了吧。在这之前呢，我是有过一段婚姻，就是因为老公婚外情嘛，我们两个就离婚了。半年之后我们俩相遇了。在这相遇之前呢，他有过前女友啊，但是他的前女友呢，就是在父母的反对下呢，就是回去相亲去了。我问一下啊，这个岁数前女友多大？前女友比我小10岁左右。你跟前女友分手的理由是他们家人看不上你，逼他回家相亲？对。他家人反对的原因是什么？觉得我性格方面和他不太般配。最近3-4个月关系不太好的是吧？对。主要反映在哪些层面呢？最近打电话你竟背着我打，而且那个接电话也背着我接，你什么意思啊？这不你老是疑神疑鬼的吗？你我打电话发，你背着我，我能不疑神疑鬼的吗？我打个电话什么你老是查，这闹得别人都以为我有什么事儿似的。有些事情再说我是私人上的事，也不必要你都知道。以往的咱俩那个 QQ 淘宝啊密码咱俩都是共用的，现在你怎么改了又改呢？外面骗子不是多吗？改个密码这不防止被骗吗？这个你还不理解吗？理解，你净理由，你咋那么多理由呢？他问一句啊，
是按这个听您这说法，那意思就是过去他的这一系列的密码都掌握在你的手里，等于现在不知道了是吧？对呀、啊、因此心里恐慌了是吗？对、啊、然后他还背着你打电话对不对？对、啊、过去无论多忙我不让他来接我他都会来接我，现在呢？现在让他来他也不来了呀。哦，为什么呢？忙，主要是忙，业务多、哦、公司要求很严，嗯，所以说我得好好干啊、哦、就是为了多挣点钱。以前没那么严呢、嗯、现在你又来严来了。那刮风下雨的天，以前我不让你来接我你都来接我，现在给你打电话你怎么不来了呢？我这不是新换了工作吗，刚进这家公司不久。那你最近怎么天天每天都醉醺醺的回家，而且偶尔的就有异性送你回来，是怎么回事啊？哎，为什么你喝酒、嗯、还有女同志送你回来啊？就是那个前女友嘛，前女友回老家相亲失败了、啊，他也没有工作，回来就在我这个单位啊给他找了份工作。哦，就这么为这个事儿啊，那天就是一起吃个饭，时间挺晚的就回来了，也没有别的事情。哦，嗯，哎，就忙得有时间跟前女友喝酒是吧？就那么一回。你是就那一回吗？那些都是业务上的事情。什么都是业务上的事情啊？家里的柜子坏了，我去买一套家具，刷卡的时候余额不足，是怎么回事啊？5万块钱嘛，借给前女友了。那你都想着他，那你跟谁过日子呢？当然跟你了。你跟我过日子，你总考虑他，考虑过我的感受吗？前女友父亲病了，做手术急需用钱，我就这么把钱借给他了。以前我创业的时候，人家借过我钱，也是5万块钱。后来盈利了，我把这钱还了。现在人家遇到难处了，我想我该伸出一把。就因为这些事儿是吧？假如说我要带异性朋友送我回家的话，他什么感想啊？啊，他想过我的感受吗？哦，这个我倒能理解。哦，明白了、嗯、就是他前夫有点事儿找他们俩去喝个啤酒，喝完酒他喝多了，你不介意他的前夫把他送回家是吧？哪能不介意？也介意。哦，也介意、嗯、然后呢？行了，拉倒吧。我就他说介意，我帮你问，他说介意。他前夫现在手头有点困难，嗯，对吧？来找他了，他把钱借给他前夫，但是没告诉你，这事儿你介意吗？有点介意。还都介意哈、啊、相处2年多了对吧？嗯，可是最近3-4个月你们好像出了问题了。对，是不是说最近3-4个月你的前女友又回到你们身边了？是的。啊、哦、所以你工作也突然就变得很忙了是吧？不是因为这个原因，主要是说这家公司我去时间不长啊、哦、业务上多了感觉。对，为什么你需要这个原因呢？为什么你去的时间不长，你的前女友来了之后你就能安排她进这间公司呢？因为这家公司、啊、缺人。行，反正就是本身这个工作也忙，再加上前女友也回来了是吧？对。好，你们俩谈论过婚事吗？因为岁数也不小了嘛。我向他谈过很多次了、嗯啊、但是他都是在推辞说忙。啊，连结婚的时间都没有。也不能这么说啊，但是我照顾他尽量也是照顾到啊。你不想结婚是吗？想啊。想，不想跟他结婚是吧？前女友啊。他不想。你看就想到前女友了。我为什么一说结婚就想到前女友了呢？这事儿啊，他心里现在全是他的前女友。嗯，有打算跟他结婚吗？有过。对，还是现在还有？有。打算啥时候结呀？在双方合适的时候呗。什么时候算合适呢？就是对方同意的情况下。他同意。我始终也没有不同意。他不是说他想跟你结婚吗？但是有些事情需要准备啊，比如说房子啦、家具啦，都要去置办嘛。哦，嗯，现在都没有。先要说置办也快。啊，有钱。有。就是物质条件都具备。具备。只是你觉得还没准备好。嗯，需要一定时间。啊、哦嗯，前女友现在对你是个什么态度？我们就是普通的同事关系。啊，就是再想发展是不太可能了。为什么？因为以前经历那些事情，他的家庭也反对，嗯，觉得和他确实是不合适。你心里确实没前女友了哈？没有了。你是特别介意他前女友回来之后他的这一系列的反应是吧？对呀、啊。你担心和害怕他跟他前女友旧情复燃？对对。是吗？对。啊，
你做过什么努力去调整你们俩之间的关系吗？我就是劝他，就是说不要再跟前女友联系了，但是他没有听我的，还是联系啊。我告诉他我很介意。嗯，所以你今天来的目的并不是要跟他分开，是吧？还是想解决你们俩之间的问题，对吗？我就想知道这些事儿他究竟是怎么想的，现在我自己也挺迷茫的。那你可以直接问他呀。他不说实话呀，我不相信他呀。啊，问题其实已经看得很清楚了，这段情感有多少真的，有多少假的，他们的前路又如何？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男嘉宾哈，嗯，我想问一下哈，现在就您面前这位现任的女友，最快的速度说出她的三个你觉得最大的优点。温柔。温柔。体贴。体贴。善解人意。那现在一提到你的那个前女友谈了五年的恋爱，你最先想的三个优点是什么？脾气暴躁。优点。也有人喜欢被暴力的。也是脾气暴躁。你这好，你为家思考的就是脾气暴躁啊。那你优点呢？说三个。长得比较漂亮，挺节俭的，善良。善良。嗯，也可以说真实，对吧？对 对。因为一个脾气暴躁的人的性格一般不压抑不掩埋，有什么就说什么，是什么感情就发泄什么。很显然你们俩是两个完全不同类型的女性。前面那一个她很真实很暴躁，每次暴躁之后都会让这位男士心里很烦，百爪挠心，然后恨不得马上就崩掉。但是一旦真的崩掉了之后，一回头又很怀恋那个女性身的那种真实的品质。而你今天之所以站到了刘女士的对面，然后很认真地说你心里有她，愿意跟她考虑婚姻的问题，是因为在你刚才列举的关于刘女士的三个优点里，几乎都是一个很好的结婚对象。你觉得可能彼此可能年龄到了这么大，是该有一个家庭的时候了，雷先生是时候做个抉择。我觉得你内心里头是早就知道答案了的，他变了，他现在更爱前女友。前女友没工作这件事一定是要通很多通电话，甚至还要听到那个前任在电话里哭哭啼啼。那然后他英雄救了美之后又不敢跟你说，因为他明知道你肯定会生气，但此刻他的心早就偏到前任那儿去了。对，为什么淘宝和 QQ 换密码？你敢不敢让他现在报出密码来，我直接登录，我们看看有没有给女孩子买东西。啊，这没有没有没有。嗯啊。那么再看一下你的转账记录里头，是不是当初改密码就是为了偷偷的转这5万块钱的账，从什么支付宝或者其他地方给前女友？不是为这个事情。都不是。不是。那么现在你心不对他打开，钱包不对他打开，你有什么是对他透明的？是这样，他要需要用钱的时候啊，对我说我会有多少给他多少的。现在还有吗？还有。还有吗？也有。确实有哈。有啊。还有多少啊？我去刷卡。这个就不用说了。你还给我多少啊？钱都被你给前女友了，你还给我呢？所以姑娘，当一个男人40岁还没有结婚，45岁还说要再等等的时候，他不配跟你走入婚姻，他一定在心里头有自己的各种挑剔各种不舍，居然敢当着你女朋友的面说前女友更漂亮，这会在他未来的人生几十年里头每照一次镜子他心里都会拉一刀。你每一次一看着他走神，他都会去想，天哪，又去想那个漂亮迷人的前女友了，你还是离开他算了啦。当你的男朋友都不认为你是最迷人最漂亮的，你要他干嘛？他都不懂得审美你，你只会被他等老。所以姑娘哈，他一定在心里头有自己的各种挑剔各种不舍，可能不舍的是他的单身生活，可能计较的就是他自己，他一方面要温柔贤惠，另一方面还要漂亮迷人。离开他，他不配跟你走入婚姻。男生形容现在的这个女朋友说挺好，有点客气。形容自己的前女友说脾气很暴躁，倒像是爱人。你心里很清楚你喜欢谁不喜欢谁，你心里也很清楚谁在你这是暂时停留，谁是想跟你过日子。如果说是爱情本身的话，他遵守的是完美原则，他追求幸福，
但如果是婚姻的话，他遵守现实原则，规避不幸。如果两个人在最开始追求婚姻的脚步就是失望的，结果一定是不乐观。退而求其次的感觉很不好，俗称凑合。谁都想找一个我爱也爱我的，爱得淋漓尽致。但是和退而求其次这种不好的感觉比起来，另外一种感觉更不好，那就是被沦为其次，俗称备胎。但如果一个退而求其次的人和一个被沦为其次的人在一起生活，悲观加悲观，最后也就一定是悲剧。但没有办法，现实生活当中很多人采取了这样的结合方式。用他们的话来说，现实很残酷，佳偶难求，找不到那种情投意合，我也爱他，他也爱我的人，所以就面临到一个现实的问题，到底是找一个爱我的还是我爱的呢？在这样的选择之下，也分两种情况，一种是一方很爱，一方完全不爱。如果是这样的情况，无论如何不能结合，因为没有基础。但大部分的情况是一方有意，另一方是在有意和无意之间。就像他对他的前女友是有意，他前女友对他是有意无意，你对他是有意，他对你是有意无意。我认为大概是有爱和喜欢并存的可能，却没有同时爱上的可能。但是那个爱得多的那个人就是你，你要扪心自问，我是不是足够大度，大度到可以不去计较他是否还想着前女友，大度到我是不是还去介意他会不会因为仗义，因为感恩去借50000块钱给前女友。而男方要扪心自问的是，如果我和一个非常爱我而我不是很爱他的女人在一起的时候，我足够安分吗？我是不是会安分守己，不去想前女友，跟他好好过日子？但事实上你们两个人都不是。那既然不是，那又何必在一起呢？谢谢三位老师哈。哎，所有的拧巴呀都是因为自己拧巴自己，别人拧巴不了你，对吧？陈老师让你做选择也是，你究竟喜欢哪个女人，你愿意跟哪个女人在一起，你跟哪个女人在一起，踏踏实实本本分分的过日子。新涛老师让你做选择，你能把握这个女男人吗？能把握在一起，把握不了赶紧走。涂老师的意思是，你们要想在一起，你们就降低对彼此的预期，眼睛一蒙，哎呀太好了，这个人就幸福了。好了，接下来的时间留给你们自己，一起进入柔顺拉方黄金60秒。我今天来这里啊，就是想和他恢复到以往那种亲密的关系。我舍不得他，我想今后啊努力改变自己，尽量达到他的满意。我希望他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吧。我现在也很迷茫，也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办了，因为我没有安全感，我做不到再去相信他。来，请亮灯啊。谢谢两位啊，请回吧。啊，来，请关门啊，请关门，请关门啊。来，各位拿起手里的表决器，我们不说他们啊，你会将就着跟一个人谈？
在这个世界上凡事都讲证据，唯独爱情不能。如果有证据可以证明他已经不再爱你，那要这个证据又有什么意义？因为爱情已经没有了。有一句电影台词你可以送给你的丈夫，一个妻子跟丈夫说，当初和你在一起是因为爱你，想要照顾你，如今和你分手也是因为爱你，想给你自由。这句话你可以说给你的丈夫听，如果他听了之后还是要跟你分手，也不值得挽留。要知道，如果你想挽留一个人，不是绑着他的心，而是给他自由，但同时又让他依恋。感谢途牛旅游网对于本节目的大力支持。途牛旅游网提醒您，节目播出期间打开途牛 APP 赢出100元现金券，要旅游找途牛。本节目由拉芳柔顺洗发露特别赞助，在这里要感谢拉芳柔顺洗发露对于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欢迎大家登录优酷、土豆、腾讯视频、搜狐视频、乐视网、 PPTV、 距离、爱奇艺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内容。下期节目我们再见。